还有就是哈，你们想听的是什么哈？你们想听的就是特别降智的那种，比如说这个大姐来问这个事儿，对吧？哎，我就是在那耍猴一样，问她各种细节，挑战你们的情绪，甚至中间给你们配上音乐，还哈哈笑那种，对吧？哎，就跟我对这个事儿可感兴趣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降智，你不觉得降智被侮辱吗？你有这种感觉吗？啊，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啊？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说你挖人那细节干嘛？你为的是什么？不就是哄你们吗？但那样你不觉得降智吗？啊，那样你有没有感觉自己不受尊重啊？啊，你有没有感觉不受尊重？不管是连麦的人还是听的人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到他们在耍你啊？所以直播间说实话也是过滤人，我这个直播间只过滤只能吸引有脑子的人，真正对吧？有脑子的人。好吧，就那种纯属被耍的人，你都分不清楚别人是尊重你还是耍你的人，你千万别来。哎呀，真的是。是这样的，我今年说一下我想问一下，请您帮我判定一下这个人性的底色可不可以改哈？我跟您说一下我的大概的情况。我今年51，我先生52。我们到北方城市打拼了，就是20多年。我一儿一女，女儿14岁，24岁的儿子16岁。他是做工程的。我们以前在房地产公司打工啊，然后中间房地产不行了，我们自己合伙开公司，做工程。财产呢，资产的家庭资产大概 A8.5 的样子。我现在是在今年的时候发现他在7年前就有 PC 的这么样一个持续 PC 的一个情况。在2021年的时候，实际上我已经是有一些就是高危的 HPV 嘛，但是医生说我是抵抗力差了，我就没有感觉到。但是那个期间呢，是我们一起在你现在的问题还是那个吗？能不能改吗？还不这个问题还不是，还有就是就是这个事儿哈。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层面是，我儿子很小的时候，我们儿子16岁，在我儿子2、3岁的时候，我们就逛街，在街上呢碰见一个小偷，我推着我儿子，他在后面。那小偷跟我对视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之后跟我对峙的时候哈，然后呢他就没上前。就是没有凑上跟前来，这也是我耿耿于怀的。就是他 PC 2次导致我生病，我治疗我都不知道，我今年无意中发现的。然后我问的是您的问题是什么？我的问题是，我们离婚了，我的财产基本上90%都在我这里。然后我先生呢，他就是想要，就是现在是离婚，他没有离开家里。分开。对，分开。我就想着，实际我的内心来说，对于51岁来说哈，我其实还是有点担忧。年老的时候相互有一个伴儿，但是我觉得他对我这个健康状况那么不关心哈。我不知道我后面老有所依吗？能不能依靠他？因为我有90%的财产在我这，不存在我们已经分开了。好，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你不用复婚，都过去噻。一般情况下，这个男的寿命赶不上女的，所以你俩人就是慢慢过啊。当他能动的时候，他肯定不会改啊，他肯定是外面一堆啊。你不用想，你也为了自己身心健康，你也别去查，也别管，你本身也没这个身份啊，就这么离婚不离家的过。等他慢慢比如说70来岁了，动不了了，他就回家来当个好老头，好吧？你那个时候你也70来岁了啊，你的财产基本上就过渡给孩子了，是吧？然后你俩人就一块遛弯啊，赶集，上菜市场做饭，是吧？啊，就这样，是吧？可是我说完行吗？好啊，等他慢慢看啊，你陪他化疗，是吧？端屎端尿，就伺候走了。伺候走了之后，慢慢你也衰老了，然后你孩子们就开始伺候你，然后你也走了，一辈子就这样，是吧？我不想。你不想也是这样，那我就知道了，我明白您说的这个意思了。好，他这个改不了是吗？这个不用，不可能。好，他说他一直都绝对每天报备行程什么的，他那个。行，
就这样改不了哦，改不了是吧？明白了。郭老师，我再问一句哈，我多说一句，他就是说，不是我们现在都请的心理咨询师嘛？看到他说他是那个回避型人格，说是在倒他原生家庭啊什么的，他就是好像说要疗愈完了，他自己说他能改这样子啊。好，祝福你啊。您不这么说嘛？您给我一点明示，我真的特别希望得到您的。我说了改不了。哦，行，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好嘞。然后有朋友说，人家花钱了，你耐心点儿。我都给出这么明确的答案，他非要逼迫我，你说我咋整？你逼得我非要认同他说的话，就是有耐心了吗？你说我连他这辈子从现在开始到他没，我都给他捋得多清楚啊！这叫没耐心，怎么叫有耐心呀？谁能像我回答的这么决绝，并且能把你这一辈子都跟你说清楚？就是咋叫没耐心呀呢？你们到底想要啥样的耐心呢？你不能逼死人不偿命啊！你说你这事儿，你整的是你说，哎呀，能给你对吧？用几句话说明白的事儿，非要让人家用几十分钟说，那只能展示我水平低，他不是说展示我耐心啊！我真是够了。哎呀，你要知道我以前干的是什么职业？我以前干那个职业哈，就是什么哈，就是以谁说的话少，把它捋清楚，作为判断你水平的标准的。大家都到法庭上去，你就完全能够理解到底谁是专业水平高的人，对吧？腾，他把证据都亮出来了，你只需要几句话把这证据全部否了，抓住其中一个点，对吧？或者你把证据拿上去了，蹭把证据链一穿起来了。以前的时候我连话都不说，画图的，对吧？然后你甚至会看到你看那个没水平的律师哈，你看他在那说是一堆，说不到点上，你都能看到那个法官都皱着眉头，都想替他说。我们当时考验人就是看谁能说的话少，把这个事儿给他说明白他不是在这里给你搞这个废话。哎呀，我的天！还有就是哈，你们想听的是什么哈？你们想听的就是特别降智的那种，比如说这个大姐来问这个事儿，对吧？哎，我就是在那耍猴一样，问她各种细节，挑战你们的情绪，甚至中间给你们配上音乐，还哈哈笑那种，对吧？哎，就跟我对这个事儿可感兴趣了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降智，你不觉得降智被侮辱吗？你有这种感觉吗？啊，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啊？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你说你挖人那细节干嘛？你为的是什么？不就是哄你们吗？但那样你不觉得降智吗？啊，那样你有没有感觉自己不受尊重啊？啊，你有没有感觉不受尊重？不管是连麦的人还是听的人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到他们在耍你啊？所以直播间说实话也是过滤人，我这个直播间只过滤只能吸引有脑子的人，真正对吧有脑子的人，好吧？就那种纯属被耍的人，你都分不清楚别人是尊重你还是耍你的人，你千万别来。哎呀，真的是。